跟你跳一支舞。那你今天来找我有什么事吗？哦，对了，其实我今天来这边是有一件很重要的事情要跟你说。什么事？不瞒你说，你的家人在上周都被杀死了。我的家人都被杀死了，他们要死都不救哎！连死都没有人，要找我一起死，好难过。子曰：父母嗝屁，必有遗产。现在你的父母都嗝屁了，你不是就可以继承你家所有的遗产吗？有道理。不过你也只剩下这一笔遗产了，所以请你节哀，保重。那先生，你怎么又回来了？我最近过得不太好，我父母嗝屁都不找我一起，生气。可是看到你之后，我整个精神那我们现在先喝点水好了。好啊。东东啊，你怎么好像有点缺水啊？人家的体质就是干干的，没什么水嘛。那我就把它喝掉喽。等一下，不要动，满出来了。水喝太多，好饱哦。那东东，你今天来找我干嘛啊？我是想说，反正你家人全死光了，那么多钱你也花不完，就想说跟你借点钱嘛。有道理，有理。可是我记得你的工作不就是在外面引人入线吗？不一样呢，应该赚很多钱吧？你不知道，最近条子抓的可凶了呢。我那些进出口贸易的同事都被抓去关起来了。难道也希望看到人家被抓走吗？当然舍不得啊！你要是被抓走，那谁来陪我玩呢？
就是那个最帅的警察。那今天来这里干嘛？其实我今天来这边是要处理一件很棘手的案子。不过像我这种又帅，干嘛？像我这种又帅，不要拍啊！拍一下！好了，所以我说这种棘手的案件，只有我这种帅警察才能办啊！当然，我的同事来接我了。那你还会再回来吗？当然，为了你，我一定会再回来的。看来我的同事走了。我要去帮他们捡尸了。早知道就这么细教的了啦。那不是昨天的选手山吗？错了，叫做东东。既然你都拿在手上了，要不要考虑接一下这个任务啊？可是要杀人哎，我不敢啦。那就太可惜了。我听说只要达成这个任务，那个人就能得到很多很多钱啊！居然有人会不想要呢？什么？那我马上杀掉他！好，那你就要给我如期完成啊！卢比信又是你了，就是你耶！陆炳勋滚啊！要打光，水里有难道？实力有奇好哎！不要气啊，实力有多赢。东东啊，你怎么会带我来这么高级的餐厅啊？当然就是为了感谢你。诚信厅禁止饮食。以前啊，所以特地带你来这家全台南最好吃的烤肉店。哦，那我们话不多说，赶快来点餐吧。先生小姐，这是我们的菜单，有需要什么再跟我说哦。好。那我们来一份这个好了。那我跟他一样就好。两份充满猪，马上来哦。东东啊，你今天看起来很不一样哦。那是因为我用你上次借我的钱，帮自己升级了一下。这很不一样哎。你们的松板猪来了，那我来帮你们烤肉哦。贴心。我来帮你们烤肉哦。笑嘞！笑哎！我来帮你们烤肉
起来比较好吃哎。你可以喂我吃一口吗？好吃。你知道我了啦。奇怪，我的手机不是已经关机了吗？看来三星的手机最近有爆炸性的突破啊！再一份牛排好了。好。还需要什么吗？我要一杯啤酒。到底还要什么啊？再来一杯你们店里最大杯的奶奶好了。可是我的奶奶卖完了哎。吃猪排最重要的就是配奶奶啊！看来我的牛回来了，马上洗给你们。奇怪，他怎么去那么久啊？那是因为这头牛是公的啦。公牛，所以他们是其他的。你们的奶奶来了。哦，等好久了，那我先喝喽。奇怪，这杯牛奶好像有毒哎。蟾蜍，很恶心哎！谁呀？我好像把毒都吐出来了。这个人好像解脱啦。哎，东东，那我看我们今天就到这边好了。好啦好啦，那下次有好看的再找你来哦。没问题。凯登啊！喂，你是要干嘛？是妹子哎。喂，我就是阿干，你怎么会知道我的名字啊？我知道你很多事哦。难道她是我的真命天女？喂，我也知道你很多事情哦。我知道你是一个女生，甚至我还知道你的昨天就是我的昨天啊！天哪，你怎么会知道我这么多事啊？你看，我们之间有
能认出你来啊？那个地方最可爱的就是我啊！没问题，没问题，那我马上就过去了哦。必须行动了！跟我一起去！小美人，小美人，为什么？奇怪，小美人在哪里啊？哎，那里好像有一个女生哎，我去问一下她好了。你是我可爱的小美人吗？没错，就是我啊！哦，不错不错，看起来真的好可爱哦。那你怎么会想要约在这个地方啊？因为我想要搭火车到火车站啊！火车站，你也知道人多最刺激啊。对啊，这里明明就是平交道。我以为平交道就可以搭火车哎。有道理耶！我们只要把火车拦下来，然后再跳起来。不是啦，是跳上去啦，这样子就可以上火车啦。哎，那你要南上还是要北下？南下好了。南下，所以你在上面哦。火车来了耶！干嘛？你快掉下去就算了，你还亲到了我。恶心！你以为我想要亲你哦？你又不是什么年轻又可爱的妹子。干嘛？不要干嘛？要知道台下观众都想着让我不甩舌头啊！台下观众是想要甩你拳头吧？你快滚好不好？快滚！走就走嘛。真的啊！不要！你还在干嘛？快滚！用滚的！滚就滚嘛。哎，走好了。他怎么还没来啊？哎，你来了哦，那你在干嘛？干嘛呀？我干嘛买了摩托车啊？来了，那你在干嘛？没有了，我刚才等你等有点久，就在打水漂啊。打水漂？我也来试试看好了。
第一个线索是这个遥控器。那是在控制什么的啊？其实我也不知道哎，不然我按按看好了。你吃了啊？坏了，你说他香蕉剥皮吃喽？刚好有香蕉皮还没割，不然下次你把我的香蕉拿去给所有人吃，看看谁是凶手。我不敢啊！你不敢，不然我们指定币决定嘛。警察先生，你的手跟加藤一样有力耶！好了，不然我们先去找犯人嘛。算了算了，他奶奶的！他们这好险，我有很多台车。警察先生，那是我的车哎！嚣张了！大雁呐！上次你用牛奶失败了，我第二次你总成功了吧？第二次还是不太顺利耶。这么说你是失败喽？最好你会努力一点，因为我的耐心跟我的脾气一样，都不是太好啊。Surprise！你知道今天是什么日子吗？哪有之夜？国际护士节，不是今天。对不起了。停！让我说完。今天是我的香蕉日，你们所有人都要吃我的香蕉。我谢谢你哦。你看，我们种的是不是传说中30公分的香蕉啊？拜托，少大惊小怪了啦！这个尺寸我平常就见多了。那我们来吃吃看吧。这个香蕉怎么有种哈味啊？好难吃哦！哎，对了，言归正传，那我就再宽限你2天的时间，否则的话，我就写联络簿跟你妈妈说。这个就是他们吃过的香蕉了。警察先生，他们两个都连皮一起吃哎！等一下，这个香蕉他吃了1/3。我这个他只吃了一半而已哎！看这上面的口红印，这是东东吃的，所以说凶手就是东东。
们就是凶手，今天就是你们的死期。哎。